为什么别人钓鱼的吃口总是那么醒目顿口，而你有鱼吃口浮漂总是只有轻微动作？你看传统铅坠在水下的效果，鱼都拖着铅坠跑了，浮漂才有轻微的动作。所以我现在一直都用这种跑铅钓法，基本不用调漂，而且只要有口，竿竿都是大黑漂，体感更易中鱼。做钓时只需将线组上的圆铅皮取下来，把铅皮做向上推10公分，然后挂上这个可拆卸的咳嗽铅，最后推紧手环泡入水中，使浮漂露出任意目数就能钓鱼。这种钓法着底精准，抗风浪走水，避水皮小鱼多，出现丝滑无阻力。鱼吃口时信号直接传递给浮漂。经常钓鱼的朋友可以点左下角备上一盒。